时4个多小时，我们终于到达了鸟取沙的美术馆。因为是工作日，所以人并没有很多。排队进入以后，俯瞰沙雕还是被震撼到了。精美的设计被细细的勾画出来，千人千面，千人千相。近距离的观看，每个人的表情都略有不同，引人入胜又栩栩如生。来鸟取你会带什么特产？我会带这个水果大蒜，超好吃了。完了美术馆，我们就进入了沙丘。我以为的沙丘是沙滩，结果是沙漠。不知道是不是为了营造沙漠的气氛，在这里你不光可以骑着骆驼散步，还可以和他们拍照。蓝天碧海，黄金沙滩，鸟取这里都有。在沙丘的对面有这样一家店，不光可以免费停车，还有免费的沙丘专用鞋。最后强烈推荐这个冰淇淋，图是什么样的，食物就是什么样的。温馨提示，乘车的时候一定要拿整理券哟。来海边当然要吃海鲜啦，新鲜的贝肉配上特制的蘸料，入口 Q 弹。再来一份黄油烤鱿鱼，不吃闻着都香。6月到8月正是吃野牡蛎的季节，既然来了就一定不能错过。生的牡蛎最大保留了它的原汁原味，仿佛吃进去的不仅仅是牡蛎，而是整片的大海。那今天就是这样啦，我们下次见。关注我不迷路，友情带您吃喝玩。